看来舒庆轩这次已经是狗急跳墙，志在必得了。嗨呀！好汉饶命！是谁派你们来的？有人出10000块，道上的规矩，我也不敢问对方是谁。萧天林知道从这人身上问不出什么来，给了他们几下，径直扬长而去。他惊醒家里人，萧天林蹑手蹑脚地回到家，不料周雪儿却等待多时。天林，你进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对不起，吵醒你了。不是，我一直在等你。雪儿，有什么话不能明天再说吗？告诉我，今天晚上发生了什么事？我今天晚上不过跟五星钢厂的李一凡一起喝了2杯，能有什么事？我知道你找李一凡是什么意图，这个不必解释。我想问的是，你为什么手受伤了，衣服会脏成这个样子？路上遇到几个小混混，跟他们过了几招。我先替你包扎了再说吧。周雪儿埋头的时候，露出一截白皙的脖子，秀发的馨香一阵阵飘来，萧天林一阵心惊荡漾。他担心自己会失态，便下意识的想要逃离。我这一身太脏，还是先去洗澡吧。你的手受了伤，要是感染了怎么办？还是等伤口结了痂再洗吧。天林哥，你说话的时候为什么不敢看我的眼睛？怕我看出你在撒谎吗？雪儿，你刚生完孩子不久，身子还没复原呢，就不要再劳心费力了。你要真为我好，就告诉我事情的真相，别让我一个人胡思乱想。事实就摆在你面前，哪来的什么真相？我们分别了这么长时间，看来还真是生分了。我记得以前我们可是无话不谈的，我说过几次让三河接手玉龙的烂尾工地，你却一直不肯答应。现在看来你这次回来压根就没想过要跟我团圆。萧天林从周雪儿的眼睛里看到了失望和痛苦，自己不接受周雪儿的善意，嘴里说不想连累的，骨子里却是想维护自己作为男人那点可怜的自尊。他刚跟周雪儿重逢，怕周雪儿担心，所以他一直不想让雪儿知道舒庆轩对他的报复。现在看来瞒不住了，连同今天晚上，我已经是第三次被人暗算了。你的怀疑没错，那次车祸也是人为。是舒庆轩吗？你到底掌握了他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我手上有舒氏集团这些年偷漏税的证据。我一直怀疑舒雅为什么会同意跟你离婚，原来是因为这。如果在我亮出那份漏洞百出的结婚证的时候，舒家妇女同意跟我和平分手，这张牌我也不打算打出来。结果舒家妇女太猖狂了，我不得已才使出这招杀手锏。这一次你侥幸逃过了一劫，下一次还会这么幸运吗？你在明，他们在暗，你随时随地都有可能发生危险。我已经想清楚了，明天就去省城会一会舒庆轩。会舒庆轩？他不是要灭口吗？你送上门去岂不危险？舒庆轩这次雇了3个人来嘎我，估计现在他已经开香槟庆祝了。再过2个小时我就搭货车去省城，打他一个措手不及。你一夜没睡，马上又要走，太辛苦了。没事，我上了车就睡，一点问题没有。董事长早。你为什么会在这里？董事长是想说我一个死人为什么会站在你面前吧。舒庆轩十分疑惑，他早吩咐手下不许萧天林进宅，现在萧天林已经坐在客厅里，竟没有一个人阻拦通报。他心里涌起一种不祥的预感，冷冷地说，你现在已经不是舒家的人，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，现在我命令你马上滚出去，再不走我就对你不客气了。董事长什么时候对我客气过？我知道董事长肯定有10000种办法对付我，不过此刻董事长现在最好奇的应该是我为什么还活着，又为什么会在这里，对吧？你跟舒雅已经离婚，你不再是我女婿，所以你的事情我没兴趣。董事长这话恐怕是言不由衷吧，你不是手眼通天吗？为什么对我手里的证据如此恐惧？年轻人，我很佩服你的想象力，不过要是没有事实依据，我完全可以告你诽谤诬陷。不过我倒是很好奇，为什么一车人都掉进了江里送了命，而你却安然无恙？因为我命大呀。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偏要闯进来，既然你自己送上门来，我就不客气了。来人，把他捆起来。门外书地冲进来几个壮汉，把萧天林团团围住。爸，你不能伤害天林。萧天林的心里有一丝感动，舒雅在这个时刻还在维护的，说明追杀他的事舒雅并不知情。舒雅，你放心，就凭这几个人还别想困住我。话音未落，萧天林身形一闪，行动如风，如鬼魅一般，眨眼间已经制住了舒庆轩。天林，不要伤害我爸。让他们全退出去，我就放了你爸。你们是死人吗？还不快出去。你身上有功夫，却一直深藏不露，隐瞒得够深的。不是我刻意想隐瞒，而是一直没有机会施展我的功夫。看来董事长还是小瞧我了。你大清早来这里，不会是为了炫耀你身上的功夫吧？萧天林顷刻间展现出来的功夫，令舒雅再次对他刮目相看。他自认已经倾尽了全力，不知道为什么仍然得不到这个男人的心，但他转念又想，周雪儿是个聪明的女人，萧天林背一身的债务，又面临玉龙建筑公司一摊子麻烦事，断不肯接收萧天林。萧天林现在是走投无路才回来找他，这么一想，他顿时满心欢喜。